小宁多听话，多乖呀！是，嗯，我们家小宁最乖，最听话了。奶奶，广达，你这次回来在家里多住几天，别总去工地。 媳妇儿怎么没回来啊？来了来了，我的拿手好菜大盘鸡没放辣。小宁做大盘鸡特别好吃，都口福了啊！广达，你看你家小宁都长大了。奶奶，人家是我老板，不是您儿子，更不是我爸。如果非要攀个关系，顶多算我师叔。 奶奶，那您看我是谁？小宁啊，奶奶告诉你，不要早恋，学校不允许谈恋爱的，知道吗？奶奶，人家是妍妍姐的男朋友，不是我的。 别胡说八道，他才不是我男朋友呢，他顶多就是地主家的傻儿子。啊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广达，小宁多听话，多乖呀。<笑>是，嗯，我们家小宁最乖，最听话了。来，最后一道菜，水煮鱼。 广达，你媳妇儿多会做菜呀！啊，你胡说什么呢？真是。咱们先为姑姑大大餐干一杯吧！哎，谢谢。哎，等等等等等等，我突然想起来有样东西没拿出来，我10年都没有买过了。其实今天啊，是我们小宁的生日。 呀，姑姑也知道，每年过生日你都特别难过，是不是啊？可是你呀，不能仅仅的只想着这10年前的车祸。哎，你得感恩啊，你奇迹般的活了下来，把你留给我和奶奶，我们该有多高兴啊！哎，说起来，你爸爸妈妈也走了那么多些年了，你要学会面对呀。 姑姑觉得你的人生应该有正确的打开方式了，是吗？来，小宁，生日快乐！谢谢，生日快乐，白小宁。谢谢。祝我们家小宁生日快乐！谢谢奶奶。哎，还有姑姑姑啊，我们宁宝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谢谢。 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天天快乐！祝你天天快乐！